珊珊，来，哥接球。哇靠，这么大力！你躲什么躲呀？你一个男的连个球都打不好，丢不丢人你？你接呀，你干啥呀？他还能砸伤你吗？你怎么这么没用啊？连个球都打不好，你还能干什么？我不喜欢。那你喜欢什么？成天不出门，在家画画。你能不能有点男人的样子？出去给我画画。男生为什么一定要会打篮球？自己在这里练，练不好别想回家。我也是女孩子呀，那我也不喜欢穿裙子呀。每个人都有自己不擅长的智慧、善良、勇气，比起那些像男人更重要。快手。来点纯正的味儿，1966做头饰，偶尔也有坏习惯，我爱拿生命做头饰，漫步在夕阳之下。